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佛法英语课堂。今天是四十六凡十法界篇第三期圆觉法界。首先来介绍一下我们今天的视频内容。我们今天的主题是圆觉法界，所以我们会对圆觉做相关的讲解，同时也会讲一些跟它有关的英文。那说到圆觉呢，就跟十二因缘有关，所以我们会简单介绍下十二因缘及其对应的英文。但是今天我们不对它做过多的讲解，因为以后我们会专门做一个视频来详细的讲解十二因缘。讲完十二因缘之后呢，我们再讲一些圆觉与菩萨的异同，最后我们再讲一点跟修行有关的知识。以上就是今天视频的内容，我们现在开始学习吧。圆觉法界，圆觉的梵语是 Prachakabuddha， Prachakabuddha， 所以呢，我们英文当中圆觉法界呢会把它翻译成 The Prachakabuddha Realm， The Prachakabuddha Realm。那这个呢是个组合的翻译，就是梵语加上了英语。在佛法当中，许多的英文翻译呢，很多次是借用梵语或巴利语来着，尤其是一些专有名词。那圆觉的梵语和巴利语呢，它音译就是毕勒支底迦佛、毗支迦佛、贝支迦佛、毗支佛等。英语呢，把圆觉翻译成 private 或者是 solitary Buddha。那这里的 private 和 solitary 呢，意思都是孤独的、独自的。那为什么把圆觉翻译成孤独的佛呢？我们等会儿再做解释。那我们讲一下 solitary 这个词的发音。那它的音和美音发音区别还是挺大的，主要的区别在于后面这四个字母 tary， 它的发音是不一样的。音中这个单词是发 solitary， solitary， 那美音当中呢是 solitary， solitary， 后面这个 tary 它的发音很不一样，大家注意一下。那圆觉为二乘之一、三乘之一，二乘呢是声闻与圆觉，称为二乘。那若供菩萨呢，则为三乘。我们上一期的视频中讲过，三乘的英文是 the three vehicles， the three vehicles。那小乘呢是声闻，圆觉为中乘，菩萨则为大乘。圆觉为中乘，中乘可以说成是 middle vehicle， middle vehicle。圆觉又称作是毗支佛。分为两种，一种是生于佛世，闻佛说十二因缘，修正成道，称为圆觉。那另一种呢，就是生于无佛之世，由前世的善根，春观百花开，秋睹黄叶落，观自心外境的变迁而悟无常、苦、空、无我的道理，证到圆觉果，称之为独觉。这也就是为什么说英文当中把圆觉翻译成 private 或者是 solitary Buddha。 春观百花开，秋睹黄叶落。我们这期视频的开头有一段大自然的视频剪辑，那它里面包含了许多的元素，比如说季节的更替、大自然的声音等，大家可以仔细去观赏一下。那我们刚刚讲毗支佛呢，有一种是闻佛说十二因缘，那十二因缘是什么呢？十二因缘也称作是十二缘起之、十二有之，是释迦牟尼佛自修自证得到了真理。此十二缘起之间是以此有故彼有、此生故彼生的缘起关联。十二因缘因果相续而无间断，使人流转于生死轮回大海而不能得以出离。十二因缘的英文会把它说成是 The Twelve Nidanas， The Twelve Nidanas， 主要是这个 Nidana， Nidana 是梵语因缘的意思，那后面加了个 S 呢，它是表示复数的意思。那十二因缘它具体的又是些什么呢？它分别是无明，那无明的英文就是 ignorance， 这个词以前讲过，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 ignorance。 然后行，行就是 mental formations 或者是 mental activities， 那这个 formations 本身的意思是形成、构成的意思。接下来是识，识的英文就是 consciousness， consciousness。 然后名色，英文就是 name and form。 还记得我们之前讲色界的时候，英文就是 the form realm， 那里的色呢也是 form 这个词。六入， the six sense organs， the six sense organs， 也就是六种感官器官，对应的就是眼、耳、鼻、舌、身、意， eye， ear， nose， tongue，body and mind。 然后是触，触就是 contact 或者是 touch， contact touch。 然后受， sensation 或者是 feeling， sensation feeling。 然后爱， craving 或者是 thirst， 也可以说成是 desire， craving thirst desire。
craving 呢是个动名词形式，它动词原形是 crave，crave， 然后取 clinging， 或者是 attachment， 还可以说成是 grasping， clinging， attachment， grasping。这里的 clinging 和 grasping 呢，它都是动名词形式。那 clinging 它的动词原形是 cling，cling，c-l-i-n-g， 然后 grasping 呢，它的动词原形 grasp。grasp 我们讲一下它的发音，它的英音和美音有挺大区别的，主要在于中间这个字母 a 它的发音不一样，英音 grasp， 美音 grasp， 大家要注意一下。然后是有 being 或者是 existing，being existing， 然后生 birth， 老死 old age and death。大家如果仔细听的话会发现啊，这四个单词我没有一个词一个词的读成 old age and death， 是因为这里想给大家讲一下英文口语，有的时候听 native speaker 讲话，不是我们不懂这个单词或者是我们的听力不好，是因为他们的口语当中经常会出现连读弱读爆破音啊等等这些习惯，然后让我们听起来很困难。比如说这四个单词他们连读起来就会读成 old age and death，这样一听就好像是两个单词一样。那我们来讲一下这里的两个情况。首先第一种情况就是，如果上一个单词是以辅音结尾，然后下一个单词是以元音开头，这两个单词放在一起是可以连读的。所以这里的 D 和 A 呢，就把它连读在一起成了 day， 也就是 old age。那这里出现的第二种情况呢，就是双胞胎辅音。双胞胎辅音的话，只发一个辅音，但是是稍微延长版的。那这里 and death， 它这里呢是 d， 还有 d， 它们两个是同样的辅音，那是双胞胎辅音，只发一个音就好了，但是是稍微延长版，所以这里就把它翻译成了 and death， and death。 我们再讲一个例子好了，比如说多美好的一天啊， what a good day， 这四个单词它也出现了这样的情况， what 和 a 它可以连读成 what， 然后后面的 good day 呢可以连读成 good day。 来到澳大利亚的话就经常会听到 local 说 good day， 所以 what a good day 呢连读起来就可以说成是 what a good day。 那我们上一期的课堂中讲的是菩萨，那这一期是圆觉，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圆觉和菩萨相较的同义。那圆觉和菩萨相同之处就是他们都是入于圣位而永不退转。那圆觉与菩萨呢有许多的不同之处，我们这里讲一下它其中的五个方面。首先是所解义，所解义呢指的就是圆觉观十二因缘而悟，解深空之理，菩萨观一切法而解二空。然后是起行义，圆觉是修自利行，菩萨修自利利他行。断障义指的是圆觉断烦恼障，菩萨论断烦恼所执二障。起化义指的是圆觉仅现神通而不说法，菩萨能现神通亦能宣说。然后德果义是圆觉得小涅槃，菩萨得大涅槃。圆觉已经脱离了生死，出离三界，但修行无止境，若想达到更高的境界，则需修六度万行，行菩萨道，觉行圆满，方可证得佛果。那修行无止境的英文就是 There's no end to cultivation。 修行呢对应的就是 cultivation 是个名词词性，那它的动词呢就是 cultivate 呢，它这个词本身的意思是耕作种植，那这里呢我们把它用作修行。那修行呢更详细的英文解释就是说 to cultivate oneself in right practice。 然后无止境对应的就是 there's no end to。那这个呢是英文当中的一个固定的句型，要注意的一点就是它后面通常接名词形式。那还有个经典的句子，学无止境，也是用这个句型来翻译的， There's no end to learning。 那 end to 呢我们来讲一下，那这里的 end to 呢放在一起会形成爆破。那爆破呢是指说如果上一个单词是以爆破音结尾，下一个单词是以辅音开头，这两个词放在一起会形成爆破。英文当中的爆破音呢有六个，对应的是三组，的、t 这一组， b、p 这另外一组， g、k 第三种。
那这六个爆破音呢，那它同时也是辅音。那爆破的发音规则就是，爆破音它不发出音，但是这个口腔动作是要做的。然后再接着读下一个单词，所以这里的 and to 呢，爆破的情况就是这里的 and 这个爆破音它不发出来，然后直接读 to。然后再讲一下 right practice。right practice 呢，这是另外一种情况。如果说一个单词是以辅音 t 结尾，然后下一个单词是以辅音 p 开头呢，那它们放在一起，那这个 t 是不发音的，稍微停顿一下，然后再接着读下一个单词。所以呢，这里就读成 right practice， right practice。Alright， 那今天的课堂就讲到这里了。大家如果觉得有些收获的话，可以按视频下方的点赞、订阅、关注或转发视频，也欢迎大家关注我的 Facebook 和 Twitter。OK， 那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周再见 ，See you next week。